好吧，我认为我们已经很好地解决了这个问题。让我们聊聊他们的技术话题。有什么特别的技术你想要先说？还是你希望我挑选一个？我发现了一些我认为是相关的专利。我找到了神经连接技术的专利。因为当我还是领航员的时候，我的左耳后面有一个芯片，它的一端直接连接到我的大脑。WiFi 连接到飞行器或飞行器上的电脑，不管我驾驶的是什么，它看起来和现在正在开发的神经连接程序一模一样。人工智能能把我们带向何方？我认为所有这些技术都有严重的后果，它们都不应该被拥抱。我认为它们都需要证明自己的正当性。所以它们里面可能有金纤维和神经相匹配，这样就不会被身体排斥。你能不能利用这项技术让一个小窗口打开，你就能看到小示意图，类似这样的东西，或者它会在你面前呈现一个屏幕，但你是唯一一个看到它的人。这是一个页面，显示了神经连接的所有各种专利，用针抓握和固定电极导线的套管，脑机接口的神经信号压缩，用于高密度神经信号记录的静态和动态输入多路复用，这样它们就可以记录来回的情况。用于机器人脑手术的光学相干断层扫描，那是因为他们正在使用机器人来安装这些东西。屏蔽用于减少植入物的充电器尾影，有一组屏蔽线圈，用于将无线电力传输到医疗植入物中。因此它有自己的电源，自动颅骨切开术和通过洗消进行的骨质工作。我看到的最大的问题是它们是永久性的，它们绝对是永久性的改变。所以我没有它们的原因是因为我在被送回之前被放进再生室了。我被送回去了，他们把它们都拆除了，或者即使我们有，它也被锁住了。我们永远不会拥有它，所以如果他们对某人使用这种技术，那就是永久性的创伤。他们会在你的头上留下一个洞，导致细菌、寄生虫和各种病原体进入，最终导致那个人死于这种情况。当我在太空的时候，他们一直把我放在那个区域去修复所有这些问题。你每周至少要经过那个地区一次，他们会给你化学药品。这是我最大的问题。这篇讲的是超人类主义和基因战，他讨论的是为了军事用途而永久改变人类的问题。他有好几页长，这个可以下载的，我可以给你描述的链接，但这里是他的参考资料。2005年 DARPA 为准备战争的超级士兵提供外骨骼，不眠不休的士兵，五角大楼的十个非凡的思维实验。这些是2003年、2014年、2008年的，这些技术已经使用了一段时间了。同时，我们有世界人类基因组和权力宣言，那是从1997年开始的，说我们不能这样做，这一点至今没有改变。所以这是超级士兵的一部分。SSP 是非常机密的，因为他们违反了人权公约。哇，所以我回去找到了这个旧视频，它就像当地的新闻广播，这位女士是如何谈论神经科的。我相信，这就是埃隆·马斯克研究的一部分，他称之为神经链接，这都是同样的技术。这是2020年的，我把声音调大。有一个来自欧洲的人雇佣我为一家叫欧洲战争的公司工作，他几乎是整个地下世界数字化思想和计划的领导者。好吧，所以他说了些关于神经科的事。我年纪越来越大了，我很难提取里面的声音。好吧，关于神经链接和地下领袖的一些事情。所以我相信这种技术已经存在于这些深层军事基地，他们只是把原型交给了埃隆·马斯克。我不认为他在重复发明轮子，他所做的基本上就是复制了1975年在我身上使用的方法。
它太旧了，至少有那么久了，因为当时我用过它。